如果你的家乡还有这种植物，那就不妨留意一下了，可别把它当成艾草了。它就是益母草，也叫益母艾、红花艾等，因其未开花时和艾草很像而得名。益母草的茎粗壮，呈四方形，开着紫红色的小花，层层叠叠，宛如一座宝塔，十分好看。开花后的益母草可是个好东西，村里人把它采摘回来，清洗干净后放户外晒干，或者用来煮鸡蛋。它不但鲜香美味，而且食用历史悠久。